哎，大家伙早喽！12月12号星期一，双12哈，新的一周，回去看看缺什么买点什么。风特别大，今天第4个训练日，咱们聊评论。北京这几天这个风又是大风预警，一直到今天下午还是明天下午。现在这个方向是顺风，然后一会儿就逆风，然后再顺风就结束了。这顺风的感觉特别美妙哈，双脚一离地就向前推着你。我还健康啊，什么事儿都没有。昨天出去浪了3趟，也没事儿，特别逗。我们小区里，就我视频里有时候还能拍到，就那个有一个生鲜的小店，一家子经营的，好像是2口子和老爷子。昨天早上起来去买葱，去买点青菜，然后老板娘跟那儿进货呢，一边进货一边跟他家人抱怨说：“哎，一直喝水怎么还渴呢？”声音特粗壮。然后那男的说：“没事儿，这症状就是这样的。”吓我一跳。然后他也没什么，给人结账，结完账就回家。最多就是，反正进出的时候，这个家里家外的衣服分开，洗手洗脸，顺其自然，大家，对吧？这不是我们想要的。你看我能说出来跑就出来跑，对吧？生病，人类其实在疾病面前太渺小了。我老说，今天是这个，明天是那个，这一生就像那次我们小区封控，我回忆那个大爷跟我说的，人生就是历练，你经历了就赶不上这个，还能赶上别的。我现在心态特别好，街上哇，这清静没有人。刚才天没亮的时候跑过了一次这条街，车还挺多的，不知道啊，没有规律。但是总体上这边要比城里开始繁忙的要早1个小时，甚至2个小时，因为大家通勤去工作都是进城，几乎它确实要比住城里起得早，对不对？今天还得买菜去，但是实话实说啊，就是这第一波来了以后，对很多行业是有一定小冲击，因为谁难受都不想工作嘛，对吧？那确实是受一些小影响。就跟小时候流感季，小学一个班，因为那时候不像现在人们活得那么在意，那小时候有时候一个班阵亡2/3。不知道同龄人有没有这种经历啊？有时候回忆回忆特别有意思。这2天老说这个黄桃罐头，但是北方小伙伴啊，南方小伙伴好像没有这个共鸣。哎呦，听得我这馋！我特别爱吃桃，特别爱吃黄桃罐头，但是现在看起来有点甜，而且这几天确实是买不着。昨天特逗，我从那菜站出来，迎面进来一大哥，感觉特难受的样子，带一个 N95，但是这点倒好啊，我发现就是不舒服的人还是都带 N95 的。然后跟老板问有黄桃罐头吗？老板说卖完了，特别有意思。放平心态，是不是？大家不用焦虑。我看评论区有好多小伙伴说焦虑，不用焦虑啊，咱们一起跑步，锻炼身体，吃点好的，喝点好的，是不是？有啥可焦虑的？哪天来这儿吃一顿？这是一个工作日午餐，好像158自助的烤肉。哎呀，行吧，其实这地儿离我家就几百米，也还行哈。你看，麦当劳，
达美乐，但是这俩我都不怎么吃，这就尴尬。行，那一会儿咱再聊啊，加油干！哎，我们又绕了一圈来回到这条顺风的路，这样才能说话，要不然一是太难受，二是听不见。啊，准备的小条，发现冬天还是这种看得清楚，贴胳膊上衣服会有褶皱，看不清。提一个小伙伴啊，平时就跑5公里，然后2小时跑了一个自己的首个半马，然后开始跑长距离。发现跑完长距离，第2天上下楼腿都酸痛。我也这样，一开始跑完一个半马，的腿疼好几天，因为你肌肉不适应。其实就是延迟性酸痛，没事儿的，还是别冒进就行，慢慢来。你要是一直只跑5公里的话，像半马就已经算是很长距离了，1个月跑个2次就可以了。慢慢的话，把距离提升到8、10或者是12。关于触地平衡，一个小伙伴说，他是51点多和48点多，这没事儿啊，说过很多次了。大多数人其实2条腿都是不平衡的，不用刻意的去弄。还有小伙伴说，是左腿不舒服，好像轻微受伤。然后跑完步以后觉得右腿累，应该是代偿了，说要不要刻意去左腿多发点力。我也有过这种受伤，比方说一条腿疼，就像北马之前那次轻微受伤，你确实是会有这种感觉。我觉得就顺其自然，不要刻意去做一些事儿。包括有小伙伴说可以改前脚掌落地，跑完以后是挺舒服，但是就跑的过程中是觉得挺痛快，但是跑完以后肌肉不舒服。跑姿这些都是训练的结果和能力的体现，刻意模仿不来的，可能也许只有摆臂有模仿和训练的空间。足底筋膜炎，我没有得过很严重的，但是谁刚一开始跑步的时候，脚底下那根筋都会疼，我觉得就酸疼，有时候跑的过程中也会酸疼，对不对？这个我的经验就是跑我就好了。我虽然不算是扁平足，但是我是比较标准的，东北亚人的那种基因，就是足弓不够高，然后脚上的食指要比大拇指短那种。如果您是那种希腊脚那种基因，是更适合跑长距离的。膏药来缓解疲劳或者治疗伤痛，为什么上面写了说运动员慎用？是这样的，就是它那里边或多或少会含有一些，就是国际比赛兴奋剂检测不允许的东西，但是大多数情况下你贴身上是不会被吸收进去被检测出来的。但是人家你说几年磨一剑，对吧？不太可能去冒这个险，普通人完全没问题，随便。我老贴膏药。田径场在哪儿？花不花钱？那就是未来科学城的田径场，在昌平，没必要特意来一次。住这边可以。晨练时段是不花钱的，好像说是早晨8点半之前吧，随便进。白天因为它那是个足球场，里边还有小的足球场，那肯定是收费的。说跟腱炎了，跑步就算减了速度，落地也特别疼。想看看咨询我的建议，我怎么面对受伤的？我在刚开始跑步的时候受伤就停了，后来就不停了，大概跑了1、2年就觉得跟伤病作伴。一开始跑者前4、5年，很多时候都会面临各种小伤痛，有轻的有重的。我是这么理解啊，如果您的这个疼痛已经就是您降低强度也不行了，真的就要休息，或者去主动治疗。我一般都主动治疗，前2年的时候，按摩也好，或者是理疗也好。如果说，比方像我这次拉伤，
我减强度跑是不会触及到它的，或者有一点轻微不适，我就继续训练。还有小伙伴说膝盖磕了，能不能跑步？那得看您磕成什么样。您要是有内部的损伤就不能了，要是就是外伤，没事儿的。冬天下雨跑鞋湿了特冷怎么办？这真没办法。您可以看咱们这一系列视频的第一期，虽然不是雨是雪吧，但是鞋也湿透了，然后回家的时候死拽的还有鞋带上面全都是冰，都冻住了。但是人的脚不是那么的怕冷，跟其他地儿比我还能接受。但是我还是那个意思，就是训练和锻炼是不一样的。如果您就是为了强身健体，没有必要冒着这种极限天气。我看这风我都停不下来，然后找不到臀大肌发力的感觉，这很正常。我就这2年才找到。一开始跑步都是先小腿疼，小腿累，然后大腿前侧累，然后大腿内侧累，最后才能像相对的专业一点的说臀部肌肉、大腿后侧肌肉累，这都是一过程。空气质量还是刚才我说那个逻辑，就看您要什么。但是其实平心而论，如果您就慢跑，每天跑个2-3公里，或者快走，不用太在意。就空气质量不好，你出来那一会儿其实也没事儿。哎，刚才没录完啊，没电了。先说训练，15公里1小时11，平均配速4分44，心率144，功率204，步频203。还差几个啊？第一个是一个小伙伴说已经跑了累计2700多公里了，自己的半马或者长距离可以在4分40到4分50的配速内完成，体感还可以，并且那我感觉应该不会是那种特别拼的配速，要第一个全马了，想问问咨询一下配速的规划。我觉得是这样的，就是对您来说可能30公里之后会非常艰难。因为看您的跑量累计，我觉得可以按照4分45开始。如果您能在这个配速下稳定跑完半马，看体感。但是呢，半马就20公里到30公里，这10公里不要拼去加速，一定不要，就稳住，甚至可以再慢1-2秒。只要你在30公里的时候，前30公里的平均配速还在4分45左右。那最后10公里你就随意跑，如果觉得掉了不行了，那就能坚持到多少是多少。因为凭我的经验啊，是比方说你32公里觉得不行了，如果你这时候你想说我歇2公里再加，基本上是不可能的。但是你如果再顶2公里再减，大多数时候是可能的。那这样你看都是未来的4公里，但是你的平均的配速肯定是后者会更好一点。就是马拉松到30公里之后，不管是谁，包括我现在的能力，如果我说我先放2公里再加，其实也是特别有难度的。那进小区就把这个带上，反正利人利己嘛，对吧？尽人事听天命，大家还是听我的建议，尽量听我的建议，就是别慌张，别害怕，是不是？一切顺其自然，做好叫什么？做好现在的自己，才能有更好的明天的自己。要是老活在这个对未来的不确定的焦虑中呢，自己也挺痛苦的，是不是？加油干，好吗？加油干！明天休息日了啊。